曾经辉煌才懂得延续的重要，曾经遗忘才懂得存在的美好，曾经消失才懂得重生的可贵。欢迎收听我们的老台湾。Hello， 听众朋友晚安，我是伟清。这是由文化部影视及流行音乐产业局补助，由城市广播网制播的优质节目，在每周一到周五的晚上八点钟，跟大家一起回忆我们的老台湾。今天要来跟听众分享一个很特别的主题哦，就是台湾日治时期的纸之居。什么叫做纸之居呢？以边抽换画片边说故事的表演模式，结合商业运作，在1930年代成为风靡日本街头的商业艺文活动，在传到台湾之后，也被纳入政府进行战争宣传的方式之一。今天我们特别邀请到最适合来介绍纸之居的这个主题的来宾，也就是南投故事馆的馆长梁志忠老师。同时，他本人竟然也有收藏无价之宝的实体纸之居，真是太惊人了！待会儿就请他来分享哦。精彩节目马上开始。曾经辉煌才懂得延续的重要，曾经遗忘才懂得存在的美好，曾经消失才懂得重生的可贵。欢迎收听我们的老台湾。开心啊，好今天就开始要来表演那个纸之居，我就开始表演哈。哦，第一张，开始讲啊嘿。这位是卖猪肉陈先生的店口，今仔日因为是猪肉配给日，啊，透早都有遮侪人纷纷杂杂烧钱要来买猪肉。第一个人客就讲猪肉五两，较紧挂乎我。啊，第二人客请问我大婶。第三人客是讲。啊！不要一直争个落怪，是啥物人啊？卖你卖钱遐无？卖你争怪吼！啊，买地外人客，像这款争来争去，想要买，安尼唔是办法，安尼是无守道德的。店主咧，陈先生，你后店内你咧话，恁大家啊，唔免收钱啦，有摕地瓦单吼，伊是较早配给所有的瓦单。有提单的配给馆的人，一定都有猪肉通买。介绍嘛是有公定，照定公定的介绍。啊，猪肉唔是会惊去恁的所在，恁免烦恼。像这款的买法，实在是真歹看啦。啊，买猪肉的人客吼，迄、个陈先生讲了几句话了吼，大家就煞掂皮了，啊，就而且照排队的在买猪肉呢。买了，然后呢？大家买的猪肉如何呢？是有照那个。想要听第二段吗？来，先买几根麦芽糖先。麦芽糖。哇哦，大家觉得好不好？好看，太神奇了！刚刚时光忽然回到100年前，我们竟然可以在2024年看到100年前的原装的纸之居耶！哇，今天的开场很特别，欢迎收听我们的老台湾，我是伟清。今天之所以呢想要设计一个很特别的开场呢，完全是我们的梁志忠老师哦，因为他本人竟然有收藏日治时期的纸之居，而且还带到我们的录音室现场，还办了一台脚踏车哦。我们欢迎南投故事馆的馆长梁志忠老师，嘿，嘿，伟清以及各位听众，大家好，感谢老师为了我们的老台湾这个节目哈，每集都不惜成本，把家里最珍贵的收藏都搬到我们的录音室。再次谢谢梁老师哈。那老师，我们今天就要介绍一个很有趣的主题呢，就是台湾日治时期的纸之居。那刚刚我们听众也都非常好奇说，说哦，什么是纸之居啊？纸之居这个名词哈，是日本时代是非常的风行，嗯哼，哦，但是在台湾的话已经沉寂了很久。是，可能有些小朋友在电视的樱卡通里边有看到《樱桃小丸子》里边就有纸之居。这个剧情出现，对，纸之居的表演其实它比较简单嘛，因为它的道具哈，就是说它只需要第一个就是一辆脚踏车嘛，嗯哼，啊，还有就是一个木箱嘛，对，啊，木箱的一个那里面就是放那些纸具，差不多20几张的图卡，嗯哼，啊，因为它很容易携带嘛，然后从这个昭和就日本时代哈，就在日本的民间或者在台湾呢，台湾的话当然不是说它贩卖糖果为主哈，日本是以贩卖糖果为主，嗯哼，譬如说我们所谓的麦克饼，收费呢一钱。啊，就小哎，老师，所以这个纸质区应该是在日本先风行起来的，然后之后才传到台湾来。他的表演方式是边抽边换，
一边抽一边换图片，然后一边说故事的一个模式，然后结合这个业主，对不对？对，可不可以说业主他就提供图卡或者说道具，然后零售商呢他就是说卡地卖你给他路你给他路他不就说你在卖这样，第一他成本不用很高，可以说是低成本，所以呢是一个属于中下阶层的老百姓都可以接受的东西，尤其是小朋友最喜欢这个纸质机，这个欧吉上纸质机欧吉上来。是老师，我听说在1930年代日本经济大萧条的时候，许多人呢在街上谋生，那这个纸戏，这个纸戏就是纸质机嘛，就成为当年许多人勉强糊口的方式吗？对啊，因为它低成本嘛，只要你有一辆脚踏车，是还有一个道具，是然后卖糖果就可以，就可以出去了，脚踏车骑着出去又可以运动又可以卖东西，哦，那何乐而不为，对对 对, 对，然后你想要去哪里卖都可以，好好好，所以这个纸戏就是这个纸质居，在1930年代的时候，在日本听说就有超过五万个纸质居的艺人，可见的这个行业当时是非常普遍的。虽然说有差不多五万个人是纸质居的一个艺人，但是你知道差不多有多少人在买他的东西呢？多少人？小朋友如果以那个日本人口警视厅他们有估算在差不多1933年那个时候啊，对，差不多有70万的以上的儿童在买这个东西，哇，70万英雄哦，哦，所以这个市场也蛮大的呢。所以市场很大，所以那个虽然说在那个时代是经济非常萧条，是那失业率很高，但是呢，这种低成本的从事这个行业的人蛮多的。是是是，今天老师很特别，他真的是把当时原装的街头艺人的纸质居的，他是怎么带来呢？他老是带一台脚踏车，然后呢，还有一个小型的木质的戏台，然后呢，下面当然是放这个艺人他要卖的一些东西，然后就安装在脚踏车上面，然后呢他就可以游走到各乡镇去，以卖糖果为生，然后呢边卖然后边以连续剧的方式说故事。刚刚我们有听众在问说，这个纸质居是不是类似现在的 PowerPoint？ 对啊，其实如果以我现在上课的情况来讲，我感觉就好像是 PPT 就是 PowerPoint， 也就是我们在做简报一样的道理。但是他是用那个图片的方式，我也是用图片的，对，边抽这样子，手动抽。是老师，那这个纸质居大概是在什么时候传到台湾来呢？哦，这年代这个蛮久的呢。因为这个大概是在1920几的时候，在日本就有蛮多纸质居的艺人在表演的嘛。对，我这边是有找到一些资料，像那个在1933年年底根据这个台南教会系统的一个郭孟阳长老。他有出书他就有书，他就有指出救世军台北小队，其实这个是属于基督教系统的，救世军台北小队曾经在他教会的圣诞节庆祝活动中演出耶稣降临物语，这是纸质居，这是目前所知道纸质居在台湾最早演出的记录，在1933年的年底，反而是宗教的先传进来，然后呢，这个在1934年的12月9号呢，这个《台南新报》也有报道说，在这个12月10号跟11号这两天的晚上7点开始呢，会在屏东日本基督教会演出《圣书物语》的一个纸质剧的表演，并且他强调这是国民精神作性的一个一环，因为他如果以强调说这是国民精神总动员的一个方式的话，那个日本警察才会通过。才会让你去表演，否则的话他会取缔你。所以这样听起来的话，后来在台湾这个纸质居从日本的本来是街头卖艺的表演的，后来被运用到学校教会，学校是1935年哦，是是是是。那请教一下老师当时的在台湾的殖民政府是不是有成立以纸质居活动为主的台湾纸质居协会？那这个协会的成立的用意是什么？这个问得非常好因为台湾的纸质居协会它最主要是配合政令宣导嘛，政令宣导不是有一部电影就是《杀冤之钟》吗？也是一样，也是配合台湾总督府的一个皇民化运动里边一个真实的故事把它呈现出来，它是也是用纸质居来表演。那我这边有带一张，这个是台中师范学校学生表演纸质居的一个大合影，是是是是。那它的主题也是大东亚战争，
所以因为1937年开始呢，这个总督府、台湾总督府在台湾推行黄明华运动、然后1941年呢，也就是昭和16年民国30年呢、那时候还是日本时代、台湾总督府就看好这个纸质机在教学以及启迪民众的效用、所以就成立了台湾纸质机协会、那本来将原本作为教育用途的纸质机当成是黄明华时期宣扬国策的一个方式举凡呢战争的动员呐、或者说报效国家哈、都是成为纸质机的一个题材。那尤其是他当时有一些主题啊，像真心的出征啊，还有母子的一个誓言呐、等战争的一个主题。大中小战争也是一样。那今天我带来这个也是一样。那其实它的题材蛮多的，包括征兵啊、黄蝶啊、骨髓征残呐、除夕呀、都是它的题材之一。是。所以呢，来到台湾之后呢，就透过这个协会，然后呢，透过战争元素的使用、强烈对比的手法呢，然后来进行让台湾人达到更认识。当时政府想要宣导的一些战争时候的一些讯息啦。下段节目呢，我们要继续请老师来介绍台湾日治时期的纸质机有更多的内容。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曾经辉煌，才懂得延续的重要；曾经遗忘，才懂得存在的美好；曾经消失，才懂得重生的可贵。欢迎收听我们的老台湾。欢迎回来，我们的老台湾，我是伟清，这是由文化部影视局补助的节目，在城市广播网每周一到周的晚上8点播出哦。我们今天带大家回忆的老东西，就是台湾日治时期的纸质居。欢迎最会说故事的南投故事馆的馆长梁志忠老师。伟清，大家好。上一段节目当中我有一个很好奇，因为一开始的时候，纸质居呢是作为街头纸质居业者，他们贩卖糖果零食的手段呐。那我比较好奇的是，当时业者他们表演的题材是什么，然后怎么会吸引客人来看，然后进而创造商机？因为一开始的时候并不是政令宣导，对不对？对啦，如果以我们台湾人来讲，我们台湾也有一些历史故事啊，是啊，会呈现出来。那日本也是一样，他们有一些歌舞伎町啊，或者是戏剧传统的戏剧表演啊，来设计它的画面跟台词嘛，那尤其是有一些新型的那些纸质剧业者他们也会跟电影题材取材哦，电影题材，尤其是本来是默片的时代嘛，是啊，会有很多的辨识是来讲解这个电影里边故事情节。可是当有声电影出现，那些默片的辨识变失业了，那些人呢就开始来从事这个纸质剧的一个表演，而且他们也会编呢，会编故事，会画画，然后会讲。所以这种人来从事纸质居这个是最合适的，所以他们就转业。但是呢，他转业的这个针对的对象呢，是一个长闽的文化。人家说在日本来讲，他们认为这是一个穷人的纸质居但是呢，其实他们这样就转业成这样子的话，就可以谋生，可以糊口，就是很容易上手了，对不对？这种工作，这个纸质居刚虽然老师已经解释很多了，可是纸质芝是芝麻的芝麻，居是居住的居，这个在日文是什么意思？以前在日本的寺庙还是神社嘛，是他们大部分都是称为神社啦，我们是台湾是称为寺庙嘛，对他们就称为神社，里面经常会有一些表演的活动啦，对，然后观众就坐在那个神社里边的草地上看表演嘛，那个草地的日文就是芝哦，草地日文是芝，草地就是芝嘛，然后坐下来的坐那日文就是居然后久而久之这个之居这个词就演变成为戏剧了所以老师意思是说坐在草地上看表演是这样吗？对，但然后如果说你用图卡画图然后说故事，那就变成纸之居了这样子那它而且它道具那么简单是，所以这个表演它是不会收门票的，它就是来跟他买东西，它就表演给你看这样。对，他会先他到了这个地方之后，他拿两只木棍，边走边敲大家一听到那个声音很清脆我看到日本的影片，他们是用木棍木棍敲，但是也有是用鼓
敲锣打鼓那个鼓，制造声音，只要有声音出现，然后就会吸引人来那个知道说听那个声音就知道哦，他是卖什么东西的，所以这个是纸质锯在日本最早的运用啦。然后老师有讲到说，大概1930的时候，纸质锯在传到台湾之后呢，渐渐的被台湾的纸质锯协会呢制作在这个战争宣导的这个主题哈。那我比较好奇的是，台湾纸质锯的这个脚本画家都是由谁来创作的？哦，这个1941年12月的时候，村上山元山他发表那个《沙印之中》的一个创作的剧本，是他是先有脚本哦，先有脚本，先有脚本，然后再画嘛，对不对？就是因为《沙印之中》哈，这部电影在台湾是在雾社拍的，所以《沙印之中》这部片子里面有很多雾社当时的一些荒芜啊哈，生活啦、很多都会呈现出来哈，但是这个剧本呢，就是村上元山他写的剧本，然后呢，那个《沙印之中》就有那个剧本之后呢，台湾话剧协会呢就在1941年哦7月的时候把它制作完成，然后在1942年呢，台湾纸质剧协会就制作成纸质剧的《沙印之中》。其实就先有剧本，然后再画，先有剧本再然后再印刷，这样子印刷出来。然后再宣导。那像那个台湾日新报在1941年7月17号就有报道，在16号的那天早上，在台湾总督府李欢客由台湾话剧协会常务理事，甚至有名字哦，这个定正米担任演出。然后他是表演纸质剧的故事，然后甚至于呢，希望说能够他，因为他在总督里面表演的时候，总督府的人就察觉到，如果用这种话剧表演，那如果是来政令宣导，那是不是也是可以切入台湾的民众？因为当时那个纸质剧表演都是在比较上流的社会里边才会有这个东西，台湾人本身是没有接触，除非说教会系统跟日本街头是不一样的，不一样。那除非说教会的系统，或是说教育的系统，或者的话，一般常民的民众以前是没有机会接触这个东西。是这样听说台湾纸质剧协会在成立之后呢，在演出场合跟演出者上，听说有发生一些变化。有啊，比如说就是互动啊，是哦，那有的也可以用留声机啊。对，为什么我看到照片，有的好像现场有带乐团呢？怎么会这样子？那其实这是一边表演一边说故事，然后一边有乐团演奏，甚至留声机也可以出来。是什么表演啊？这个老师有你看我带图片来啊，你看。这个老师有带资料，这个台南纸质剧部队，然后什么什么导督什么大喝彩。老师我看到有你现场的这个脚踏车跟木箱之外，还有一些不一样的人也在这里面呢。有啊，就是一般的民众。好特别，为什么他们还会有配上音乐啊？因为这是一种效果嘛，音效的效果。除了说人声音之外，还有音乐。其实这也是一种表演，戏剧的表演的。他就把它纳入这种戏剧的表演里边，用纸质剧来做一个戏剧性的表演。所以它会有多样的一种变化了。所以这是一种比较特殊的手法，对。哇塞！老师，我现场看你纸质剧的抽卡哈，前面的话一定就是图画故事嘛，后面的话就是会要讲故事。对，可是我发现这些字除了日文之外，还有中文，可是这中文我是看不懂的，所以我想问一下老师，表演的方式，当时纸质剧的语言到底是什么？如果以台湾来讲，它是用两种语言，因为台湾人是都说台语嘛，是阿伯的公警义嘛，李喜尊来供了，是没有讲国语的在那个时代，要嘛日语，要么就是台湾，就是闽南语。所以他这个图卡里边的背面，他有日文呈现，也有台语的呈现。然后你要练的时候，你用国语练不太，我现在也顺哦。看不懂啊，那个是阳痿，练起来就很奇怪。你要一定要用台语来练才会顺。无味可好下是。是什么意思？这是有品店的林先生的房间啦。是啊，那什么意思啊？这是毒啊！唱伊这毒啊，音乐这是毒啊！毒啊，内底唱足侪物件，无创啥物啦。林先生就问讲这创啥物？我想要看嘛咧。人讲这物件摆伫门口免一点钟
都可能买了了啊，哎、哦哦哦，不但安尼啊，这物件是真高价买进来的时阵呢，所以未使可以轻轻就提出来卖啊啦，因为甚至讲这是一笔真贵的物件安尼啦，嘿、哦。哦总是啊，若无赶紧去卖吼，这物件定掉咧，我的衫裤都无位通藏啊啦。银幕银幕就你甲林先生讲啊，是衫裤无位通藏。嘿啦，嘿，伊房间啦，内底有毒啊啦，啊，迄毒内底藏足侪物件，啊，但迄毒啊，即款是吼，那比总讲以前计征来讲，迄毒啊是咩哦？哦，太太藏衫裤是啊是啊，还拢藏一挂物件，被先生拢这占去物件，拢藏拢。坑家拢客满去啊，衫裤衫拢无多坑诶。哦，啊，所以某人就讲，你爱赶紧哦，物件提出去卖掉啦吼。啊，无你今仔坑你我多来底吼，我就无位通坑啊。哦，哇，好特别啊！我爱衫裤无位通好坑啦，可是他的字是写说我的衫裤无位啦，无位可好下。哦，无位通坑啦，无位通坑哦，非常有趣哦。OK， 那我们这段先进行到这边休息一下，待会儿再回来。我们的老台湾，听梁老师说纸质居的故事。曾经辉煌，才懂得延续的重要；曾经遗忘，才懂得存在的美好；曾经消失，才懂得重生的可贵。欢迎收听《我们的老台湾》。欢迎回来，我们的老台湾，我是伟青。这个节目在每周一到周五的晚上八点，在城市广播网的联网频道都收听得到。今天来到节目的是南投故事馆的馆长梁志忠老师哦，为大家带来一个很好听的故事，就是台湾日治时期的纸之居。欢迎梁志忠老师。嗨，伟青以及大家好。是老师，这个纸之居作为宣传工具的一种哦，相较于这个静态的宣传，像是漫画海报，多了视觉跟这个听觉的刺激，所以早期的时候非常受到欢迎。那我听说一直到50年代电视机出现之后，还有一种叫做电动纸戏，有这个东西吗？也请老师跟听众介绍一下。哦，因为纸机表演哦，是一个街头的卖这个物件表演的。嗯，但是电视出来了后，普及化之后，哦，电视台的内容足多呀。是。有很多戏剧啊，哈，或者你被生活中间接触到的东西太多了，嗯、所以大家拢看电视呀、啊。是啊，是啊。啊，你今麦你讲的这哈、個，有诶，今麦纸居业者都要开始动脑筋了，哇，我表演拢不会讲，还变乱。哎呀，啊，无我来发明一个电动的，好不？电动的纸居。什么叫做电动的纸居、啊？电动的，我今天有炸机。哎呦，我有炸来。这个老师也有。我有炸特别炸了，让你参考。太神奇了，哦、电动的。你这哈、個，哎、欸，是如何电动啊？这边哈、哦。这边都是安尼，伊即马伊拿杆啊拿伊个拿板啊咧，电动的，哇，你看哦哦，伊个拿杆啊，这个拿板啊咧，它会自动卷起来啊，对，啊这个拿板啊咧，伊这个等于是固定的尔啦，最后靠这个你个杆起来咧，啊伊个怎咧伊个拿板啊咧。啊，对对对，来这就告诉啊。老师，这个是不是还要道具把它架在旁边，然后用手卷这样？那这用电动的哦，用电动的对。但是卡榫卡进去之后，它对对对哦，就主要这里有马达，它会自动卷起来。咚咚咚咚。那这个只不过是一个坑就原来俩，这里怎么没莫打？莫打是这里，对吧？哈，啊也主动更对吧？啊也一直慢慢绑。哦。啊，这图卡主要是供电啊的一个生产的过程呢。而且电杆吼，本来是山林内底吼，啊变哪变来运用这电杆来这个日常生活里边变来给使用啊。哦，了解。介绍。所以其实这个所谓的电动纸质居呢，它把它改成它不用插卡了，它等于是一张图完整一个故事。对，它就整卷的，整卷的，而不是一单张的。对对对，哦。就它的方式不一样啊，然后用马达旋转、然后就是那种移动式的，就是这边讲完之后，它就把它卷起来了。它会自动的，它只要这边有马达卷就可以了。然后就是一直滑，一直滑。这边只不过是固定而已。嗯，那就是电动的，所以这个叫做电动纸质居。对呀、啊，原来是这样子。欸、所以后来这个纸质居后来好像就渐渐就没有了。所以它是怎么样视为的？它、啊、是其实也是被它是一个时代的产物了。嗯哼，它
可以说当这个时代的环境没办法让它生存的时候，它就慢慢会被淘汰，这是一定的。可是老师，你刚刚私下有给我看，其实纸质居它没有完全消失。对啊，因为反而是出现在别的地方了。是是是，虽然说摊贩没有了，对哈，对对对，但是呢，反而在教育纸质居里边呈现出来。这个老师可不可以介绍一下，现在在台湾什么场合还可以见得到纸质居啊？哦，这个蛮有趣的，因为我这边有带资料过来。对对对对对，是学校哦，现在的纸质居的运用哈，可以说是在教育以及儿童这方面应用的最多。哦，教育跟儿童。教育方面的话，像儿童的话就是儿童纸质居嘛，教育的话就是教育纸质居。我有看到一些讯息，就是说有一间大学，它就是南台科技大学，他日文系的同学因为他们是读日文的，所以他们就研究纸质居这个东西，是不但研究，而且他们还举办这个比赛。哦，个比赛，本来是想到是校内，后来就延伸到校外，甚至于他，因为他发觉到说，哎呦，我们台湾有一些学校居然也应用这个纸质居在教学，真的就蛮有趣，尤其是有的学校，他们也有幼保科啊，对对对对对，有一些针对幼稚园的，所以他们有一些科系哈。就是对有会用纸质居制作画图卡，然后说故事，然后让小朋友来说故事给小朋友听这样子，所以他们就举办这个比赛。那我看到网络上居然已经比赛14届了，全国性的都来参加比赛这个就非常难得，而且他们的成员最多可以六个之内，他们因为他们有的负责抽卡嘛，有负责说嘛，有负责表演嘛，所以是很多人组成的，对不对？他就不是只有单纯的，现在纸质居表演不是只有单纯的一个看图说故事而已，他们还有表演，算是一个还有道具，它是一个团队呢，对，对。还可以跳舞，好特别表演做很多的这个延伸跟发挥啦。对啊，那幼稚园也是一样哎，那像那个我记得我在我们图书馆啊，我们南投县图书馆里边也看到过，就是图书馆里边他们也做这种，他们有用亲子的互动的一个表演方式，说故事嘛，然后也是一样，也是制作这个图卡，然后编剧本，然后表演给小朋友看这样子，妈妈会带小朋友过来这样看。那其实像这种方式蛮多的我们台湾的图书馆或者说台湾的大学相关的科系，尤其是日文系的，或者说还有幼教系的以及高中职也都有，所以这个纸质居在台湾是没有消失，反而是在教育方面跟这个幼稚园方面蛮多的呈现出来这样子。原来是这样子，所以其实纸质居延伸到现在，在台湾现在还有相关的被运用到这样。对，因为蛮有趣的啦。对对对对，跟一般的教学方式不一样。是是是，甚至还要比赛。对对对对，这样今天这一整集这样听下来我们就可以会知道说，这个纸质居虽然说它是时代下的产物，可是呢，它一路来被这个运用的这个层面其实还蛮多的。那比较早期的时候比方说台湾纸质居协会制作的常在战场纸质居，是日治时期战时体制下用于对一般大众宣扬政策的一些教材内容，在鼓励战争时代的储蓄报国支援前线的重要性，这个是非常早期的时候。所以我们再回去看这些纸质居的这个发展真的是充满时代的印记，也非常有趣啦。那今天非常谢谢南投故事馆的馆长梁志忠老师来到节目，带来这么棒的东西纸质居，谢谢老师。啊，不客气。我是伟青，我们的老谭，我们下次再见。好，拜拜，拜拜。我们的老台湾是由文化部影视局补助播出，带您深入了解台湾过去的美好。